你说我要是长得又矮又丑又胖又老，你还会喜欢我吗？这还用假如吗？你不就长这样吗？不是还是来跟你相亲的吗？你看咱俩能不能换种相处方式啊？换一种方式？那我天天给你上炷香，你看这种方式怎么样？你能好好说话吗？我也不是公园算卦的呀，闹不出了你爱情的科。哥哥心里有座坟，当了未亡人。双人住单人睡，长得再美也白费。卷腿热，身腿凉，身边缺个如意郎。枕在软，被在厚，没人暖脚真难受。那你搭个板中间睡，亲戚朋友两边跪，那热闹。一个人在外漂泊，好孤单啊。同在异乡为异客，老妹你是个杀马特。我有那么丑吗？问君能有几多愁，恰似驴脸又似狗。你是不是有神经病啊？老妹啊，婀娜多姿前面走，齐肩短发很温柔，这冷的一回头，哇塞好丑，头上还顶个梳头，还敢如此放纵自流。我正想一脚把你踢到万达写字楼。你可真会唠嗑啊，要不咱俩吟诗作对也行。愿得一人心，免得你老相亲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，谁让你长得一无是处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心里就没一点数。你可真是吟诗跟我作对啊。妹子本是无情，自作多情我想吐。相亲苦相亲累，相了半天不般配，呸。哎，小心点别摔到了。